大家一起喊出支持的决心，这就是全台共同响应世界心理健康日的记者会。而目标当然是希望能够以行动促进各界，包括政府能够投资更多在心理健康。而主办的中华心理卫生协会也现场公布行动承诺书的签署成果，结果包括两位前任副总统吕秀莲和陈建仁，立委黄国书、吴思瑶、陈以信、王婉瑜和林奕华，还有前立委游美女都签名支持，成果相当的丰硕。心理健康的促进跟投资，我们一定会很努力的来做到，那希望就是能够来让我们的国民都每个人都是能够很健康。除了民间的力量要进来之外，政府本身也应该要更重视这个议题，就是希望有更多的国家资源投入到心理健康。而现场也表扬了各界的慷慨解囊，当然也包括了最热心公益的爱达电视。在身体健康之外，保持身心灵的平衡是我们美好社会的第一步。谢谢，祝福这个活动可以很顺利成功圆满。我们只要再投资1块钱，心理健康就可以达到5块钱的效益。台湾加油！就是希望全世界能够透过投资心理健康的努力，再一次看见我们台湾。爱达电视综合报道。